2017亚太经合会 APEC 中华台北代表团双部长，也就是经济部长沈荣津、国发会主委陈美玲，9号出席了越南岘港石雕公园的开幕式活动。会中，我方双部长也与中国大陆外交部副部长李保东、商务部副部长王寿文公开互动。沈荣津受访指出，有和中方分享过去他在当经济部政次时，曾经到北京参加次长级会议，当时有和中国大陆通讯部副部长互动。至于今天的寒暄当中是否触及经贸议题，他回应表示，主要是谈过去的交流，对方也向他说，多交流，多交流。陈美玲则表示，自己的位置稍微隔了一点距离，所以只有和中方寒暄问好，谈谈今天的活动。会中，我方双部长就定位之后，看见中方两位副部长走近，沈荣津向中方点头示意，接着两岸的官员握手寒暄，双方神情显得轻松，就连合照的时候也站在一起。而在越方致辞时，沈荣津也几次主动和李保东交谈。